今天一开始我们给大家看到周刊的这一篇报道，好多人在讨论说徐巧芯他那个卷入了诈骗洗钱案的大姑，本来还说跟大姑不熟，搞半天大姑的律师费还是徐巧芯丈夫帮忙去瞧的，这干五样，难道抓仇恨值高的来祭旗，这是罢免前的一个一个铺排吗？蓝营当然也是有备而来，一手抓交替锁定了吴思瑶，一手推动修法要加高罢免的门槛，决战选罢法，朝野攻防在一起，我看我们要怎么来看。好，今天在抱歉观众朋友，我们常常讲说听一个样生一个样，看到一个赖截图就衍生出一个指控啊、嗯、那所以其实这个《镜周刊》已经连续独家那讲徐巧芯跟他先生，还有他先生的姐姐以及他姐姐的先生，好、嗯，这个诈骗集团的过程已经很多了、嗯、但问题是哦，这些东西是不是有直接证据？我觉得后续要留待好、嗯、司法检察去确认。那今天最新的周刊报的内容是什么呢？他们掌握了一个简讯。那刚刚俊阳哥已经讲了，因为徐巧芯跟他先生认为说，我们不知道哦，先生的姐姐因为遇人不淑，嫁给了一个搞诈骗的，没错，这个大姑的先生嘛，然后跟着他的朋友林育伦，所以其实我哈徐巧芯跟我先生哦，这个刘彦霖，我们根本跟他们不知道，不确定，然后我们也不知道怎么会这么回事，100万还是帮助妈妈的。那这个说法呢，现在今天被周刊给挑战，就是说有一个赖的对话截图，似乎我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我等一下讲的很精确哈，似乎证明了。是不是你老公刘彦霖是知情他们在搞诈骗、嗯、还出手帮忙他找律师去出庭辩护、嗯、好不好？好，所以这个主轴在这里。那这个的剧情只有来自于一个赖的对话、嗯、他说，珊珊我想问你哦，吴宜珊是助理嘛，问助理说、嗯、你知道高雄那个庭后来珍珍好还不了罗律师的钱，罗去找他弟弟要这笔钱，你有印象吗、嗯、先告诉大家珍珍是谁，珍珍就是这个刘彦霖的姐姐啦、嗯、那刘彦霖的姐姐因为他跟他先生诈骗啊，出庭了以后，那律师是罗律师，对，那罗律师刚好是刘彦霖的一个好朋友，所以就是简单讲，他找到一个这样的对话内容当中，就变成是说，刘彦霖明明是派了他的好朋友律师去帮他姐姐打诈骗官司嘛，重点是这样嘛？那你还说你不知道他在干嘛？你有印象吗？是。然后呢，因为哦有在想要把余伦欠钱都还完，他讲完之后，你看对方的回答是什么？对方回答第一个叫好像有，好像有不代表不代表有嘛、嗯？对，然后我不清楚这笔费用，你想问什么呢？嗯、讲完了，就是这样子，你就能证明说、嗯、徐巧芯知道他的这个有一说一嘛、嗯？对，你不能光是看这个，他里面至少你这边来一个有嘛？他有可能记错啊，所以我就讲说，今天我有看周刊报道的时候、嗯，你要直接判死刑，嗯、我觉得还离太远、嗯。第二个，就算知情啊，我也不能为。我的亲戚朋友犯罪去负责啊，那他今天要找律师，那他犯罪了总要有律师嘛，我介绍律师给他好像也还可以，不过就会挑战他之前讲不知情的这个说法。可是到目前为止看起来这个简讯 LINE 的对话内容还不足以证明就是徐巧芯跟他先生是完全知情，甚至在找律师帮忙他们洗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很简单，所以今天刘彦霖就讲了，就说他考虑要告。其实说实在的，刘彦霖他虽然身为政务官，他可以直接告啊，这样子观众朋友会比较清楚。第二个，徐巧芯也解释说，这个事情基本上他觉得周刊讲的内容都完全没有可信度，所以他认为他不想多讲。最后检调正在查，检调最后的那个调查结果内容会还他跟他先生公道，他有信心。好，为什么这个时间点会跑出这一则新闻出来？到底跟罢免案的山雨欲来有没有关系？因为我要记起我抓仇恨值高的，那不就是徐巧芯吗？好，再来，我们给大家看到是这个星期四选罢法要进行修法，逐高他的罢免门槛，蓝营出手了。这件事情正在进行当中的时候，你要抓徐巧芯是不是？蓝营就说好，我也抓一个来垫背，大家来抓交替，抓到谁？抓到士林北投的吴思瑶。哎呦！我要来告诉我为什么这个时候吴思瑶祭出了这一招，请吃美食算他请客呢？好，今天要跟你讲这一题哈，它其实基本上的那个整个结构非常复杂，是，但是它慢慢叠等起来，徐巧芯在这个杂志当中看起来仇恨值会不会堆叠、嗯？你明明就知道嘛、嗯，那为什么让徐巧芯的仇恨值堆叠、嗯？我今天把罢免的事情把它讲宽一点，不是只有北投吴思瑶啊，不是只有松信徐巧芯啊、嗯，还有板桥的大三元叶元之，对不对？还有最快的，比明年2月1号还要提早到的是什么？柴良，是基隆的谢国良。是，那基隆的谢国良原本他的联署书看起来3万这个792票，好像也不容易过。现在目前这个罢良的组织说宣称超过4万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讲这个？因为其实看到很多的这个绿营哈的群众都在想说，为什么会冲高？就是因为徐巧芯去挺谢国良。你把徐巧芯的绿营仇恨值堆高以后，徐巧芯帮谁，谁就会被绿营讨厌。绿营一讨厌以后，他的罢免的分数是不是就提高？
它是一个这样的逻辑啊。所以同样的道理哈，今天在立法院为什么要提这个修法？就是来，我刚跟大家讲了，谢国梁他是96000票，昨天说了嘛，96000票当选的，现在罢免谢国梁的票数是7万6，刚好就差2万啊，76000罢免谢国梁，谢国梁拿96000，那就觉得不合理。所以现在蓝营确实是这个徐宇珍想说我们要来修法，至少你要罢免票高于我当时的得票嘛。但是这个修法呢，现在就卡在民众党的主席柯文哲说不支持，他说我们应该要去把那个联署的份数是不是有虚假的，严格的控管。可是罢免门槛25%的这个低门槛哦，他觉得不要去动，所以暂时看起来就不会动了。那回过头来，那既然是这样的话，我刚刚所讲的第一个就是谢国梁基隆，第二个吴思瑶、叶元之、徐巧芯都有可能，大家罢免反罢免，报复式的罢免，明天2月1号就要上台了。所以现在目前是你今天锁定叶元之，锁定谢国梁，锁定徐巧芯，那我不放你这个吴思瑶过关啊。吴思瑶在北投，上次我们讲过了，是因为我们在座的苦主好不好？张思刚蓝营分裂啊，还有侯汉廷，对不对？他们两个票加起来比吴思瑶多啊。所以吴思瑶你不怕吗？吴思瑶是说他不怕了，所以呢你不怕，那我们就来给你打矿买了。所以你看蓝营的选将几个就通通去到了这个北投，因为士林北投是吴思瑶的选区嘛，去那边宣讲国会的改革。哦，我不能宣讲国会改革吗？可以啊，你可以啊，我也可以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宣讲，我也宣讲啊，我叫到你北投宣讲。那吴思瑶也反墙讲说来。在外得逃了哈，我们没有这么不好。来者是客啊，来这边哈，我们请你吃鸡排了哈，地方的小吃大家享用一下。结果巧芯就讲说没有啊，你说要请鸡排，结果发现说那个一家没开啊，另外三家说根本都不知道。那你是请假的，你嘴巴讲而已。后来吴思瑶助理也有po出一个那个发票，说他也有去哈，要去付钱要去请客，就变成是在网络上面的这个吵架的这个炒资。那当然就是累积仇恨值，因为看起来以蓝绿现在的对立状况，明年二月要不提罢免，看来非常困难。观众朋友，查户口逼你生小孩，这多恐怖的情节，这是真的。行政院长卓荣泰为了解决少子化的问题，提出了这个户籍单位先去把未婚男女资料给盘一下，做给相关的单位，让他们通知来鼓励他们早早成家生小孩。给他西郎哦，什么年代了提出这个建议？那这个跟几年前林静怡喊出10点以后关灯睡觉解决少子化，也没有高明到哪里去啊。好，就这样跟大家抱歉的观众朋友，我现在讲一个过年最让人讨厌的故事。过年回家吃围炉最讨厌。杀金箔，为什么？因为杀金箔永远问我两件事情。问你什么？你现在薪水多少啊？你要结婚生小孩没有？关你个什么事？对不对？好，观众朋友，杀金箔这偷呀，没有，我举个例而已，不是真的杀金箔啦。过年的时候，长辈都要问说你赚多少钱啊？你要结婚没有啊？结婚了怎么还没生小孩？为什么每天都问这个？所以年轻的观众朋友就最讨厌这个，不管是男性女性都一样哦。有的男生到了30岁还没结婚，说：“哎呀，紧的啦，你是阿那波女朋友哈、哦，金箔给你盖小子嘞，关你什么事？”所以年轻人最讨厌就是说我的隐私、我的薪水、我的婚姻状况、感情状况、生育的决定，你不要帮我决定。好，所以其实我先跟大家讲这个，那结果呢？卓荣泰院长一秒钟变成杀金箔，他就要跟大家讲说：“来哦，户政单位赶快去查哦！我们现在每一年有多少的年轻人，他18、20，他出社会，你们都知道嘛？户政所知道嘛？卓荣泰院长他这个办法是行不通的，因为即使我们现在目前少子化的问题很严重，可是你叫户政单位去稽查，他现在是这样哦。”因为我有看行政院的说明，他说我们今天如果发现说，好，比如说台北市的中正区，我们现在有几千个年轻人满20岁，也毕业了，也工作了以后，好像没有结婚，我们就给他投放精准打击。我跟你讲哦，少年郎啊，结婚的时候结婚有优惠哦，结婚有送冰箱哦，生小孩有补助哦，然后刺激他的欲望。你以为他们不知道吗？他会考虑我今天赚多少钱，薪水缴多少房租，我养不养得起小孩嘛？所以这个事情第二次讲它是行不通的，但第三次我要跟大家讲说，我也理解为什么急成这样了，因为我们现在少子化的问题已经是全世界第一名，出生率低的。那如果以这样状况来看的话，昨天我看赖清德跑去认养一个流浪狗，有没有？他搞了半天才讲，因为现在台湾14岁以下的小孩加起来，哦，14岁以下哦，全台湾所有的小朋友、幼童、爸爸妈妈、阿内秀苗苗，不到270万，猫跟狗加起来都比小孩还多，所以又会有国安问题嘛，所以要解决少子化问题，打勾。但是叫这个户政单位去逼年轻人结婚，然后生小孩，这个事情要打叉。少子化是问题，可是你用户政单位去勾稽以后确认身份，你等于
探刺了人家的隐私，这个事情一定会引起大反弹。好，我现在接着讲完这个撒金公撒金伯的这个情绪之后，我们给大家看一个，哇，这个让大家好羡慕流口水的2023年上市公司非主管职平均薪资的一个统计，这是公开的资料，联发科还有更多台积电资料都在上面，大家就在想，咱的是谁？卡出哪几家上班？大家上唔敢结婚，大家上唔敢生，拢嘛敢生瑞气。沙金伯的故事已经讲完了，再讲那个卡爸咪那造的阿伯、对不对？阿伯你那白造，卡爸咪那造，你那白结婚？我刚一个月30000块是没要结婚。现在目前台湾149万人月薪不到30000块，是。如果你刚好在双北，我们都讲到双北房子贵，房价贵，连房租都贵，都租到15000一个月了。我薪水30000，不是说我随便讲讲，149万人薪水不到30000，20000多的一堆，那我就15000的房租都扣掉了，我不用吃喝吗？要啊！我如果确诊 COVID-19， 我不要买个药、要花钱，对不对？我不要看医生啊！什么都要花钱，我要被扣病假。是。那这种状况之下的时候，当然很多人就不敢结婚嘛。那你今天这个是属于平均大众100多万人不到30000，放在心里。那有没有比较好的？有啊，新竹的房价就特别高啊，新竹的那个里，对不对？它里面的那个平均又高，所以。你说高科技产业真的赚比较多，可是你以为台积电最好吗？没有，俊阳哥，你看联发科才是最高，有没有？联发科在2023年去年上市公司的非主管职，我现在不要讲到主管高干哈，经理、协理什么，就一般的员工。在这个科技公司当中，联发科平均薪水是375.4万，所以你就知道这一个月有20几万哦。那台积电的话是280，所以联发科还比较高。那像这种的，当然它的平均的月薪都在10几万以上，他们可能就对于婚姻状况比较能够接受。可是他们不是多数啊，多数是不到30000元。然后呢，你要知道哦，现在目前薪水低之外呢，工作也很难找，因为它的要求很多。那我们知道去做日文简历，以前是要1到4级，现在是分5级哈 ，N1、N2、N3，然后 N4、N5，一个是文法，一个是口语，都有改变那个。反正总之很简单，日文简定是 N1。也就是俊亮给我简单讲啦、就是听说最高级的啦。哦，利用条屋，你去日本看，里面他讲那个有没有哈、平清盛时候的那种古文，你就听得懂的这种的。然后呢，加起来他只给多少钱？28000起跳。我都念到日文 N1 了，我不就日文对不对？去那个日商公司工作，我去那边做28000干嘛？哈，就讲说你要我去做这个工作28000还 N1， 我要读多少年？第二个，你要知道28000、27000，这看来不是一个巧合啊，变成常态啊。30000以下的工作还真多啊，28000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日文叫 N1， 丢嘞。再来这边呢是27000，月薪只有27000哦。但是呢，他在公司里面又要交办任何工作，又要打字很快，又要很能够处理大小事情。以后结果呢，被老板讲完以后，老板每天跟他讲骂他什么，他不高兴，他离开了。一离开以后，网络上写的文章了，说老板很后悔，因为我虽然一个月27000，我一个人抵7个人啊。我走了以后，他要补好几个人进来，所以就显示说，现在年轻人低薪，而且多工，而且呢工作量非常的繁重。哎，这个是重点了哈，钱领得少，工作繁重，这个才是年轻人不敢结婚、结了婚不敢生小孩真正最核心的原因。地基的受灾，那你更不要讲生活用度。你看这个28000一个月的了，27000一个月的生活用度，一个人要活都难呐、我们现在不要讲那个开跑车，对，好不好？什么5星级餐厅、米其林喝红酒，不要。我讲正常去吃自助餐，我们东森店旁边的好不好？叉叉排骨，以前我跑立法院去吃，不到100啊。现在都100多了，老板娘跟我讲说，我要你不要再举我当例子了哈，但这就是变贵啦、一份的排骨便当在台北市都已经破百，110、120了、那如果我今天跑去自助餐店，我就叫一碗饭哈，你爱吃不嘛？要嘛？我两个菜，我吃一块鱼好不好？我不吃肉，我排骨，我不鸡腿哦，哇，这钱！台中啊，俊亮哥，120块，这不是在诓人，因为买完之后，记者回电再去买。这样照这样买的时候，你甚至冲一称以后，它变成200了。所以呢，吃个饭一个人都要破百，那它的物价这么高，我刚刚讲的149万人赚不到30000块，对，当然压力就很沉重。是，然后现在最近两天是不是天气超热？没错，天气热到爆以后，我们是不是要吹冷气？对，吹冷气你总要装冷气嘛。我在外面租个房子好了，我要装个冷气，来看一下这个东西，这还不是内嵌式，这是外露式的，子母机一装，这个冷气现在目前大概平均价啦，因为有日系的啊，哈，这个日系压缩机非常稀少等等，30000块，30000块啊。但是你30000块，你存了半年存到了以后，对，你可能放在客厅，再等半年才会装。
为什么？因为你3万已经付了，你买到这个还分期付款，对不对？对，装上去要2万5嘛，装上去对不对？一台3万块装它2万5啊！你就是塞，只是冲啊，塞已经无用，多得济啊，到处都要请他，而且他要拉管线，所以这个是现实状况。观众朋友，我们的吃、我们的用度都非常的贵，一个冷气3万块装上去要2万5，而且你可能还要排好几个礼拜。那这种时候，大家就会感觉到我们现在目前生活的压力真的很大，所有的开销用度都会很大。那吹完冷气啊，你装好了开心了，那连续吹好几天忘记关以后，干嘛我要看医生，对不对？我到医院去发现说，哎，现在医院也不一样了，因为以前是健保那个挂保那个挂号费它有一个上限嘛，对，现在上限已经取消了嘛，对，现在这样讲说，因为大家有竞争啊，挂号费也没有上限嘛，结果哎，你讲立委林淑芬讲说，等等，怎么会这样子？他的明察暗访发现，居然现在已经没有挂号费上限之后，哎，医院有6000块挂号费了。那为什么这样子？因为就是以价质量嘛。我今天为了要排前面一点哦，挂个号6000块啊？不是，大院真的比较贵的，本来是4500嘛，现在4500薄，1000薄，2000、3000、6000块。结果邱泰源这个卫福部长讲什么？他说我在台大。啊，看医生啊的看病的时候呢，我因为有优惠，我的挂号立即提供上。那跟上次主计长去行政院吃饺不是一样吗？就是要知道哈，何不食肉糜？现在挂号费也冲上去了，据说有一次挂号就要6000块的天价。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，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，真的无限感激。我要跟大家瞪眼看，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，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。来支持五七报新闻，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。